这次被我抓个正着，老公最近变聪明了，我得换个地方。贱家们可不想薅人的。老公，我吃饭了。哎呀，今天你吃扣肉加饼，我吃面。哎呀，我吃面了，好了，给你吃。 居然在我最爱的臭肉上放辣椒了！拿来吧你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